这是一个兑换券变成折价券的故事。依照市政府目前给我们的报告，如果我们没有车可以汰旧换新，我是不是就没有办法得到我们政府说要减轻我们年轻族群负担的电动机车？还是说我要先去买一台车籍在基隆3年以上、车龄10年以上的电动机车机车来跟政府换车呢？那当初我们谢市长说好要免费提供的 GoGo 为什么变成我需要花钱去换？那免费提供，在我的认定就是不要出钱不要真正出到新台币，或出了这么就一点点，几百块台币、1000块台币不到。有很多人都很想要，但是他们买不起。但没关系，因为我今天是为了我的理念，我为了青年朋友的电动机车，我就来挨骂。